靠邪修爆盖，猪头脸是种什么体验？由于主包经常犯鼻炎，导致只能张嘴睡，又是打呼噜又是流口水的。刷综艺被羽西种草了这个口呼吸贴，不信邪的主包打卡了一段时间。我勒个秃嘴消失术，原来他就是在不把嘴巴封死的情况下，帮助唇周形成闭合记忆，养成用鼻子呼吸的好习惯，而且粘性强又透气。主包已经爱不释嘴了，建议你们拍3盒用1周期。都知道主包的下巴后缩被邪修整治好了，千呼万唤的叫陈这不就来了。先用纸把嘴巴附近的油脂都擦干净，拿出羽西同款口呼吸贴，只有这款才能做到粘性强的同时不闷。主包之前贪便宜买过很多，粘性很差还发红发痒，直接对准贴好就可以去干自己的事情或者睡觉了。它就是在不把嘴巴封死的情况下，帮助唇周肌肉形成闭合的记忆，养成用鼻子呼吸的好习惯。3盒能用90天坚持，真的会很惊艳。靠邪修换脸是种什么体验？由于换季主包鼻炎上身，导致习惯性用嘴呼吸，就连睡觉都是又是打呼噜又是流口水的。刷综艺被张雨绮种草了这个口呼吸贴，不信邪的主包打卡了一段时间。我勒个秃嘴消失术，它的原理就是在不把嘴巴封死的情况下，通过一个物理加压的方式控制嘴唇张开的弧度，养成用鼻子呼吸的好习惯。关键它的粘性强又透气，反正主包已经爱不释嘴了，而且就这个价格，建议你们拍3盒用1周期。看完许我要演主包误了。鱼头跟美女的区别在于有没有下巴。主包从小喜欢张嘴睡觉，导致下巴越来越缩。后来刷到张雨绮在用的口呼吸贴，全款拿下3盒，每天睡前贴1贴。我去，下巴都被拽出来了。它就是通过物理加压方式控制张嘴呼吸的弧度，从而形成肌肉记忆。无纺布材质不会闷，3盒可以贴90天。主包真的爱上邪修了。救命宝妈们，孩子睡觉总张着嘴，这口呼吸可得当心，时间久了不光上唇容易秃，还可能会打呼呢，下巴也会往后缩，越变越不好看。赶紧来抢这个闭口贴，用它时间久了就可以形成一个肌肉记忆，养成用鼻子呼吸的好习惯，而且还有儿童和成人2款。家里老公如果也喜欢打呼，就给他安排上。关键现在商家在做活动，你看看到时候2盒才啥价，刷到还有货的宝妈赶紧去冲！都知道主包的下巴后缩被邪修整治好了，千呼万唤的叫陈这不就来了。先用纸把嘴巴附近的油脂都擦干净，拿出羽西同款口呼吸贴，只有这款才能做到粘性强的同时不闷。主包之前贪便宜买过很多，粘性很差还发红发痒，直接对准贴好就可以去干自己的事情或者睡觉了。它就是在不把嘴巴封死的情况下，帮助唇周肌肉形成闭合的记忆，养成用鼻子呼吸的好习惯。3盒能用90天坚持，真的会很惊艳。救命宝妈们，孩子睡觉总张着嘴，这口呼吸可得当心，时间久了不光上唇容易秃，还可能会打呼呢，下巴也会往后缩，越变越不好看。赶紧来抢这个闭口贴，用它时间久了就可以形成一个肌肉记忆，养成用鼻子呼吸的好习惯，而且还有儿童和成人2款。家里老公如果也喜欢打呼，就给他安排上。关键现在商家在做活动，你看看到时候2盒才啥价，刷到还有货的宝妈赶紧去冲！靠邪修换脸是种什么体验？由于换季主包鼻炎上身，导致习惯性用嘴呼吸，就连睡觉都是又是打呼噜又是流口水的。刷综艺被张雨绮种草了这个口呼吸贴，不信邪的主包打卡了一段时间。我勒个秃嘴消失术，它的原理就是在不把嘴巴封死的情况下，通过一个物理加压的方式控制嘴唇张开的弧度，养成用鼻子呼吸的好习惯。关键它的粘性强又透气，反正主包已经爱不释嘴了，而且就这个价格，建议你们拍3盒用1周期。我梦见看见你的笑脸，长夜一样的陪在我的身边。爱不由人马早上，让风吹干你脸上的眼泪，失去你爱，你不必再留恋，对当时间消耗的青春。爱不由人马早上，穿过黑夜寻找黎明方向，失去的梦有太多的
爱过我。